歌词自己会忘记，不是只有他，我们也是啊。我刚刚前面第一句唱都唱错了。对，就而且把两首歌 mix 在一起，而且又唱不一样的感觉。那我其实在彩排的时候，第一次听到 Freddy 这么清楚的唱他的字，我其实有点不习惯。因为通常都在猜，就是都用那种比较摇滚的那种哇哇沙哑的声音。对啊，所以。而且看到你刚刚在唱歌，突然有点施文斌的感觉。